哎，好像松了哦。还好我筋够软啊。你总是筋太软，筋太软，所有问题都自己扛。哦，脚趾头血液流通，我觉得我就充满了战斗力。我是古阿莫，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吊起来能不能逃走的实验。在《狗镇》这部电影中，我们的男主角，先不要管剧情，我们的男主角呢被吊挂在一个很像秋千架的东西下面。秋千架上面有一个横杆，横杆上面有一根绳子，绳子跨过横杆垂下来的两端，把男主角绑住，男主角跪在地上，呈现这样的一个姿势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男主角被吊在那里的时候，他看起来长得非常的帅，所以像我们这样一般人被吊起来呈现他的姿势的时候，也可以长得这么帅吗？如果不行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们一般人被这样吊起来的时候是否能轻易逃生呢？今天我们就来实际测试看看。好，可以看到我们买了一些木头，我们先来拼凑秋千架吧。我们拍了这么多手做实验了，也是有一定功力的。啊，歪了，干！好烫哦！好了啦，让大家可以明白，要成为帅哥是不容易的。哎呦！秒差哎，好啦，完成了。我们被吊在这里当帅哥的时间越来越近了。哎，其实很稳哎，虽然没有做得很工整啦，可是这样晃动看得出来算是牢固吧。前后晃动其实会觉得蛮稳固的，左右晃动就有一点歪，有一点晃。哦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有没有又稳固了一点？差不多要准备进入我们的正式实验了。前面都是在打酱油，哎，超稳固的，应该啦，呵呵，来吧，我们现在有请捆绑达人加告上场。我们有研究过电影里面的捆法，脚，哦，要先捆脚踝哦。哎呦，哎呦，他还有脖子哦，这么硬哦，那不就勒死了？他在电影里面虽然是被吊在这个秋千架上，可是实际上他的脚是有跪在地面的，大概呈现我现在这种姿势。目前为止觉得比较累的其实是脚趾头，因为我们呈现一个跪姿，脚趾头是这样凹着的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因为他在电影里面，我看他画面是有一点这样的，所以你不能一直想要把我拉直啊，我怕你待会绑太死，我根本就没有办法呈现他的姿势。哦，脚趾头真的很酸耶。好爽。绑绳子也是一门学问。这个实验做到这里，大家应该可以感觉到最奇怪的环节了吧？就是为什么加到这么会捆绑呢？哦，脚趾头好痛啊，脚趾头要断了。好，我要收绳子了。等一下啊、哦，好，来吧。只要脚趾头不要一直凹在那里，我觉得就没那么痛苦了。你自己觉得你跟电影中的那个绑的相似度有多少？78%像吗？哎，你这样子绑，其实我很明显的感觉到是往这边在用力倾斜。因为电影它也是直接挂在上面而已。它只绑一边吗？只绑一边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先给大家看一下特写哦，感受一下是不是跟电影里面的相似度十分接近。待会我们在特写的时候，后置剪辑要配上那个装甲武装的音效，避免 YouTube 系统搞错方向。我们这个就是一个单纯的实验。好，那开始吧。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，我现在被绑在这里，有跟电影中的男主角一样帅了吗？各位，请帮我做一下那个比对图。我在想说，应该是有变帅吧。接下来第二个环节就是，当我们被这样子绑住，假如我们是被坏人绑住了，跟电影的剧情不太一样。假设我们被坏人绑住，坏人又去上厕所的这短暂几分钟里，我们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逃生呢？首先分享的第一个心得就是蹲在这里，我觉得我比较像蹲，虽然我的脚这样跪在地上，可是因为膝盖有用软垫嘛，膝盖没有到很痛，就是脚趾头蹲在那里折得很酸。好，接下来这个绑法，我觉得最严肃的地方就是脖子。我乱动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脖子的绳子会变紧，所以不能乱动，不然脖子勒太紧不就GG了。
我现在想象了一下，我想要先把脚上的绳子剥掉，因为其实这个绑法啊，脚掌的地方好像没有办法绑得很紧。可以看到我现在不能乱动，因为脖子的绳子越来越紧。你这样有扣对吗？哦哦，啊，好，这样就可以站起来了。站起来之后，有个问题，为什么脖子的绳子越来越紧啊？站起来又有手，是不是就容易啦？那我把这个架子上的绳子解开，我就走了、啊，对不对？哦。耶、yeah ！拉不到。好的，实验到这边有超过一分钟吗？我觉得这个绑法它本身有一个 bug， 你一定会想说加锆是不是没有绑得很死？可是你可以看到它的绑法是从脖子到手到脚，然后再把绳子的另一端绑在木头上，对不对？核心关键就是脖子啊！如果你要绑得很死，基本上被绑在这里的这个人大概率就被你勒昏了啊！那如果你不想把他勒昏，你就没有办法绑得很死，就会像我刚刚这样，好像很轻易的就把绳子拿掉。但我也只拿掉了脚的部分嘛。接下来就是研究一下这个绑法的手要怎么拆卸。可是因为整个绳子已经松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可以看到我在这里拆绳子是拆得很容易的。而且我不晓得你们镜头可以感觉出来吗？其实脖子前面这条绳子真的很勒，看得出来吗？我是说我在讲话的时候呼吸的那种感觉，嗯，是有勒住的，很勒。所以你也不能说这个绑法没有任何的危险性，只能说你不想把掉在这里的人勒昏，你就绑不紧，绑不紧它就可以像我这样子轻松的拆掉。这是截至目前为止的感想。哦，啊，好的。制作秋千架制作了一小时，被加锆绑在这里花了5到10分钟，逃生只花了1分钟，闯关成功。接下来加锆说他做一点改良，刚刚我有说嘛，因为脖子的关系你没有办法勒太紧，除非你真的想要置被绑在这里的人于死地。可是你会把他绑在这里，你十之八九也没有想要勒死他，没有想要勒死他就不能绑紧，不能绑紧他又会逃生。所以加锆现在做个改良，就是不勒脖子，然后身体死命的绑紧，看看会不会牵制效果更好。哎呦靠，我要跌倒了。好，起来。有有有，这次我感觉你绑得很紧。加锆一边在绑，我也一边在想待会逃脱的方法。哎，你的绳子都快用完了，差不多了吧？你从下面绑到上面，又从上面绑到下面。哦，脚趾头快折断了。有什么可以让脚趾头舒服的方法，各位？哦，终于哦，加锆终于忙完了。啊！我的脚趾头，就我脚趾头凹在那里嘛，然后我挺身舒缓一下，可是舒缓没几秒又马上凹下去，真的是很，哎呦！我懂为什么电影里面主角要一直呈现往前倾的姿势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把体重往前的话，我的脚趾头就不会这么凹，可以有一点伸直的空间啊。我在调整我的脚趾头啦，干真的超酸的。好，现在加锆绑得非常紧，我该如何动作呢？手没有办法很轻易挣脱，脚掰掰看这个绳子好了。有没有一种可能呢、啊？脚其实绑不紧啊。我觉得加锆已经算是勒很紧了，但是可能我有流汗吧，就是你看，还是可以滑滑的把绳子剥下来啊，但是紧很多吧，对不对？不好剥啊、哦，另外一边也剥剥看。啊，不行，我只剥得动一边，那就先把这边的脚掌给抠出来咯。哦哦哦，很难操作哎，好酸哦，我脚趾头。这个动作真的最考验的是脚趾头啦。勾到我的指甲了，干、哦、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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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哦，指甲要被掀起来了，好痛啊！哎呦喂啊！哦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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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我现在就是差把脚掌给抽出来就行了啊，但抽不出来，差一点点啊，各位。可以吗？手太短了，扣不到。干，先到脚趾甲了，好痛哦！干，爆干痛的。还是我蠕动蠕动看看，加高绑的这个绳子会不会松一点？不行。要出来了！哎呦，有一种勾住，不是绑住的感觉，被勾住了，我的脚掌被勾住了，有一种生气的感觉。冷静，冷静，我们要冷静啊，在这个时候要冷静。哎呦，出来了哈！哦。我的脚趾头刚刚面临了一场生死存活。那宁宁想说为什么我躺在这里不动，又动不了。我另外一只脚绑得有点紧，我抠抠看能不能抠起来。哎，好像松了哦。还好我筋够软啊。你总是筋太软，筋太软，所有问题都自己扛。哦。脚趾头血液流通，我觉得我就充满了战斗力。我跟你讲，以前我们分享过，这种粗粗的麻绳绑整个身体有一个盲点，就是你知道你的手、你的胸，你是可以像我这样往内凹，有没有？往内凹的时候，原本那个拉紧的绳子就松掉了，有没有？身体松掉之后，其实就差不多了。加高，没想过我还是很轻易的解开了这个绳子吧？哎，其实也没有很轻易啊，就是刚刚脚玩的有点久。好的，我觉得我们可以来做个简单的结论了。首先，危险实验请勿模仿，反正我们做的所有实验你都不要模仿就对了。再来，我们今天只是模拟《狗证》这部电影中主角被一条绳子吊在秋千上跪在地上的这个动作。假设有一天是我们自己遇到，那是否容易挣脱呢？我们总共测试了两次，第一次负责绑人的加告，他模拟的是电影中的绑法，从脖子、双手、脚、身体，最后把绳子绑在我们的秋千上。这种绑法我自己发现的问题就是，如果你是绑人的那个人，你就不可能把绳子绑太紧的，因为你绑太紧，被你绑的人脖子被你勒住，他就翁心起啊。所以你会把他绑在这里，应该也没有想要他死去的意思，你就等于不自觉的会没绑紧，没绑紧就会像我第一次一样，其实很容易挣脱。你的脚不绑紧的情况下，真的太容易把绳子抠掉了，手也是，身体就更不用说了。后来第二次加告直接测试，不绑住头的话，只绑手跟脚还有身体，它其实可以绑得很紧。可以看到我在挣脱的时候，我花了很久的时间才成功把其中一只脚脚踝上面的绳子剥下来，利用我出的一点汗滑滑的往下剥，然后脚掌从那个绑住脚的圈圈里面抽出来之后，因为绳子是一体成型去绑的嘛，有一只脚松脱了，另外一只脚的绳子就也没有办法拉得很紧了，所以我另外一只脚也很轻易的伸出来。两只脚伸出来之后，身体我如何逃生呢？很简单，我们正常人被绑的时候，身体应该是呈现假设是这么宽，绳子绑上去看起来绑得很紧，对吧？可是实际上你的手和你的胸腔是可以往内缩的，你一往内缩，你的身体变小之后，外面原本绑住你的这个绳子它就松掉了，所以我的身体也很轻易的挣脱，因为绳子其他地方都松脱了，它又是刚刚说了嘛，一体成型，它已经没有办法很有效的绷紧，所以我的手上的绳子也是很松，搓一搓就掉了，整个人就轻易逃生了。整个逃生的过程只有一个小盲点，就是我不确定绳子还能不能绑到更紧更紧更紧，紧到我连一只脚都抽不出来。但是我们今天绑两次了，所以我觉得大部分坏人使用这一招去绑人，绑起来会不会就差不多是这个紧致度呢？那如果是的话，看起来还是有一点逃生机会的。另外就是在这个实验的过程中，我们也可以发现，应该有吧，我刚刚跟主角一样被绑跪在这里的时候，颜值有上升吧，没有的话就算了，反正以上是这次的实验分享给各位，希望对你有一点帮助。